最近大家都在看繁花，繁花里面关于股市的剧情现在其实还在反复发生。可以说过去30年 A 股没有任何进步，当时各种投机欺骗赌徒的心理，大股东跟庄家的勾结，坑害小股东，追涨杀跌，现实的 A 股啊，其实比这个电视剧繁花还要精彩100倍。管理层做空自己家的公司，过去发生过，去年也发生过。去年12月4号，药明生物主动自曝了一个利空，是未来2年行业不好，并且下跌了全年的业绩，市场是一片哗然。当时的背景是美联储降息预期提升，再加上多肽减肥药爆火，全球生物融资已经回暖。难道是公司要爆雷？不明情况的投资者啊，一脸之懵逼，只能忍痛割肉。市场用脚投票，股价2天暴跌了30%，跌到最后公司停牌。药明系啊，作为医药蓝筹，甚至还把本来股价一片大好的医药板块啊带到了沟里。但是转折点来了，仅仅过了1个月，药明生物突然翻脸，推翻了前面的说法，说12月份公司一下子签了41个新项目。要知道之前每个月平均签的是8个项目，这1个月签的项目是正常的5倍。如果不是提前准备好，一家企业短时间出现翻天覆地的变化，这种剧情也只有电影里才有啊。大家还记得繁花里面最后强总是如何击溃阿宝的吗？开始的时候他们放出业绩会非常好，还要送股十送十，但是为了让股价下跌，他让服饰公司配合，这时候发布了一个低于市场预期的利空消息，不再送股了，想等宝总爆仓之后啊再去捡尸体。药明生物是医药白马蓝筹，这几年市场萎靡，并没有让里面的价值投资者退缩，反而是越跌越买。真正让他们信心崩溃的只有公司基本面恶化，公司于是自导自演了这个利空。股价暴跌之后，药明生物连续7个交易日在低位持续回购公司股票，累计回购金额达2.35亿港元，现实版捡尸体玩得真溜，可以说是赢麻了。回购完之后再发利好让股价涨上去，还能这么玩？这真的是把监管啊当空气，把投资者当傻子。药明生物这是吃相啊，真是有点难看。药明生物的董事长江湖人称李郭，对，郭韭菜的郭。仅药明康德上市后就共有90次重要的股东减持，减持总金额超过300亿元。这几年通过股市减持已经不缺钱了，人早已是美国国籍了，都入了美国名人录了，大洋彼岸不远万里，还惦记着国内的散户这点三瓜两枣，真是不忘初心了。李郭有着温州人的精明，不过其他温州商人批发小商品啊，鞋帽啊，服装啊，皮草啊这些，李郭呢是批发股票，现在是温州商人首富了，还是资本运作来钱快。药明系发股票上瘾，药明康德上市之后啊，持续把优质资产拆分再上市，又拆分了药明生物、药明活联、药明聚诺，买不完，根本买不完。早些年张德老曾经上演过几次扇贝出逃、扇贝又回来的这种荒诞离谱的剧情，张志涛的董事长有恃无恐，诈骗串通投标行贿，哪里知道天道好轮回，前几天扇贝的故事迎来了大结局，张志涛的董事长被判有期徒刑15年，除罚金92万元，这个罚金是少了点，出来混呢迟早还是要还的。繁花在我看来是一部叫大家不要去投机，不要去赌博，不要去炒股的一部警示片，那里面所有的这些炒作的基本上没有好的下场。关注新闻，了解财富背后的真相。